下面进入第5个部分，销售拜访流程。在这一部分呢，销售拜访实际上是一个很重要的工作，每个销售人员躲不过的一个环节啊。在这个环节当中，咱们讲解第一点是面谈前的准备。拜访客户前的准备工作呢，占到了这个签单成功的80%。在这个时候，我们需要准备哪些东西呢？咱们往下看啊。第一点就是研究你的准客户，初步判断客户意向的大小啊，可能是由于我以前做的这些产品，不管是有形的产品还是无形的产品，它的客单价都是在几千块到几万块，甚至十几万、几十万的这个价格。所以说呢，我们在这种大客户销售的时候，一定要对客户有所研究啊，一般是对公司的。当然了，如果是说你做的产品呢，只是对家庭的、对个人的、对生活的啊，这个也可以参考，这个研究客户呢，来源于什么？来源于一种技术，叫什么？叫客户画像。咱们看到在这个图片上呢，这个2位警察拿了一张照片。咱们也可以经常在一些电视剧里面，古装片里面看到什么？有一个罪犯，他杀人了，然后官府怎么办呢？找一个画家，把他这个头像给画出来，之后贴到满城都是，然后呢就找这个人。好，现在呢咱们是怎么办呢？咱们也是有一个画像，然后呢初步判断客户意向的客户大小，大小就是他的资产，看他公司有多少资产，看他这个有没有上市，看他规模有多大，全国有多少分公司啊，看他每年的流水有多少。好，这一点看完了，看客户行业的特征，同行的信息啊，他在这个行业里面的地位是怎么着？是一个领跑者，是一个追随者，还是更次一点的？啊，第3部分，客户产品主要关键字的热门程度啊，他的产品是不是很热门的，市场上很受欢迎的啊？第4个是客户与同行的合作情况，比如说我做百度推广的，他已经在360推广了，他已经在别的地方推广了啊，这个是咱们可以看出来什么呢？可以看出来跟他合作的一个可能。如果他没有投放网络广告，我去签这个客户是有难度的。但是他跟竞争对手合作了，我能看出来他最起码有培训预算，是多是少咱们还不知道啊，就把这些情况先摸清楚了，到跟他谈判的时候呢，可以列出来。好，第5个是客户周边的企业信息啊，他周边的主要是同行的一些企业信息啊，同行的一些信息咱们也要把握一下啊。好，这是一个销售拜访流程的第1步，研究准客户。接下来看第2部分，面谈前的一个准备工作。在这个环节当中啊，咱们准备这些东西是一个去拜访一个企业客户的一个准备的资料啊。如果是咱们用一些生活用品的话，一般是在这个商场里面卖，这个不需要这么多，可能需要一个胸卡就可以了。第1部分公司的资料，包括营业执照啊，包括这个网站备案号啊、荣誉啊、荣誉复印件等等这些证书。第2个是第1个是公司的资料，第2个是个人的资料，你自己的身份证明文件，比如说名片呀、工作证啊，还有你的身份证复印件呢，这些有时候要用到的啊。第3个就是宣传资料，客户怎么认识你的产品呢？你用嘴说吗？说不清楚的，因为1张图片胜过100句话啊，1分钟的视频胜过千言万语。好这是宣传资料啊，如果是有视频的话，最好带上视频。第4个是成功案例，成功案例是什么？你已经签过合同的一些客户案例。咱们刚才谈到什么呀？求同行的。哎呀，你这个你看那一家是你们的竞争对手，他们已经跟我们合作了，你们要不要也跟我们合作啊？是不是这个？第5个产品演示，产品的使用方法，如果是能演示的话，最好是带过去演示。第6个是销售合同和收据啊，就是成交之后的办手续的这些资料啊，随时准备着成交。好，咱们看一下这一部分啊，这一部分就是销售的思路。在整个销售环节中，咱们会发现我们把它分为了
9个部分，8个部分啊，8个部分。第一部分是开场白。好，从这一部分呢开始呢，咱们已经到了客户这里，啊，比如说我今天约了一个张总，他是一个贸易公司的副总，监管采购，我跟他卖的是电脑。开场白，这个开场白第一步，开场白就是为了加深第一印象，让他认识你，了解你。当然了，陌生人的话，你不能像亮剑中的这个老李这样啊，站在大门外先吼一声老周啊，在不在？不能这样做，就是只能说见面之后保持3米的距离，然后呢跟他礼貌、热情、温馨的给他做一个好的开场白。然后第二部分是话天地，也就是寒暄一下。这个时候呢，可以了解一下他公司的背景，比如说，哎呀，还有可以了解一下，还可以这个跟他聊一下他们公司的一些新闻。你比如说，刚刚在网上看到他们公司有一款新产品发布，刚刚了解到他们公司举办了运动会，这个老总呢，在运动会上拿奖了。哎，你找一些有料，给他爆些料，他自己的料，他会认为，哎呀，你这个人太关心我们了吧？我们举办运动会什么，你都知道；我们去参加什么展览会，你也知道；我们这个获得了什么奖励，你也知道。哈，他会为什么？这就是一个这个共同点，找到一个共同的话题。第二部分呢，在这一点呢，有一个是挖需求的一个过程。聊着聊着，哎呀，运动会举办完了，然后咱们这次采购电脑的事情公司有什么计划呀？把这个需求给挖出来。他有可能他会直接就告诉你了，这个聊完这个你们俩共同讨论这些事情呢，他会告诉你，哎呀，我们这一次要采购多少，采购哪些型号的，采购多少，等等等等一些东西。好，这个时候呢就挖需求，切入服务。如果没有的话，你要及时看你的时间，你要转换话题，切入服务之后呢，进入主体了，开始主体讨论，然后抛你的卖点，然后尝试缔结成交，然后呢处理异议，最后再缔结异议处理完再尝试缔结完之后，如果成交了就签单，咱们刚才准备的材料，如果没有签单的话，就为下一次做一个铺垫。好，这是一个详细的一个图，咱们看一下开场白呢，它是第一步。开场白又需要注意的事情有哪些啊？开场白它是一段销售流程的一个开始。俗话说的什么呀？先入为主。客户的心就像快干的水泥，从他见到你的那一刹那就开始形成了印象，长久的烙在他的心上。心理学家研究发现呢，7秒钟的第一印象可以保持7年，一旦形成很难以改变。这个我之前有一个案例是什么呢？这个关于开场白的，实际上有很多服务行业，比如说培训行业，因为主要是通过电话销售，然后呢成交的话也是在电话里成交的，所以说呢，这个销售员去见不见这个客户显得非常重要。这个客户呢是见了好还是不见好？在我几年前的工作当中呢，有一次有一个小姑娘，她可能是一个新的销售人员，产品知识也不是特别了解，她就是一个声音特别好听，然后呢这个笑，通过声音传递出来这个笑特别的热情。这个时候呢，她给我打电话，还有其他一些人，我的一些同事打电话，他邀请我们去参加课程。这个时候呢，我身边的同事就受不了了，说这个，哎呀，这小姑娘这个，也这个啥，真的很想见见她，因为她非常热情，非常热心。你问她课程的，问她工作上的事情，她不知道，她就说我给你发个资料，把电子版的什么课程，谁讲的，哪个老师讲的，讲什么，给你发给你了。正好呢，这个课程非常的适合我们，我们就去听了。听了之后呢，我们就找这个小姑娘想见见她，就这个销售人员，但是她给回避了，她不见，因为她非常擅长这个在电话里在远程沟通，但是真正想见她是很难的。她可能
见了之后会让你很失望的。所以说这就是电话销售呢，他有可能会选择不会见你，为什么呢？因为如果是见了之后，你会发现见了还不如不见。这就是咱们现在的比如说再往下一个层次，现在的很多电商他们做的是什么呀？是在线的沟通，是通过敲键盘沟通。这个时候呢，你会发现很多淘宝客服，你说哎呀我时间比较紧，给我打电话吧，咱们俩打电话说吧，我没有太多时间陪你聊因为我也很忙啊，我平时我的时间很宝贵的。我说买东西的时候我不喜欢跟他聊，因为有些这个客服确实说实话他们的专业知识和这个他们的一个见识会非常短，跟他沟通起来确实比较费时间比较费时间。我说要不然打电话说吧，咱们2句话就说清楚了，在这边敲键盘要敲很长时间。那个他会怎么说啊？他会一般情况他会拒绝你的，为什么呀？因为他们只擅长敲键盘，把那些文字给敲出来，他们不擅长去给你留下一个声音的一个印象更不用说他们给你留下一个这个面对面的一个印象，第一印象了。所以说这个时候呢，咱们作为如果是你是需要见客户的，你一定要把这个第一印象给树立的好，非常好。怎么去树立的好？咱们接着往下看这是开场白。开场白的内容呢，开场白想树立非常好的第一印象，首先要有一个标准的流程。咱们在这里看就是打招呼、自我介绍、介绍公司、介绍一下过来的一个目的、介绍一个过来的目的举例销售人员来到客户的办公室，这个时候怎么说一定要非常热情的说：陈总你好，我是联想的王长振昨天给你打过电话的正好约到今天了，我就过来了第一次见面以交换名片的方式自我介绍。好，那今天呢，我就给你做一下我们的产品的详细介绍。OK 了，一定要自信，一定要大气，把你的声音尽量调高一点，不要是咱们现在说有些销售人员怎么着，有些骗子，他们因为他们的气场非常强大，装的好像是国家什么工作人员似的去行骗。但是咱们很多销售人员，由于他们是 S 型性格和 C 型性格的人，他们可能是不太善于沟通和交流，所以说他们见客户的时候，非常声音小，李总你好，我是那个小李呀，昨天跟你约的，你如果是这样跟客户去沟通的话，客户有可能真的认为你是骗子了。所以说这个开场白一定要自信，一定要非常有气场，非常有感染力。如果客户这边还有其他人员在办公室，你一定要把其他人员也给感染了，要不然的话，客户会对你留下很不好的第一印象。第一印象，他会留下不好的第一印象呢，它就会影响你们以后的一个合作。这个在我刚刚进入销售行业的时候，也吃过很多亏的。所以说咱们大家一定要尽量的去这个专业一点好，咱们看开场白的关键点：简洁、明确，不要超过几句话，不要超过10句话，或者是时间上不要超过半分钟、30秒。有时候甚至我们跟客户沟通的时候，只有10秒钟的时间，你就能说1句话或到2句话，不要说那么多，说多了就是废话，不行的。第二个，一定要吸引注意。如果你到客户那里去了，没有把客户给吸引过来，他的心思他知道你来了，说好，然后过来，但是他心思还在思考工作上的事情。但是有可能他工作上的事情比这个是采购的事情还要重要，怎么办呢？一定要做好吸引他的注意力，把他注意力给吸引过来。另外，你有没有吸引到他的注意力？有一点非常明确，如果他觉得你不是一个合格的销售人员，他会怎么办？客户会怎么办呢？他会，比如说他是一个主管，他会让他下面的一个小的业务员跟你进行沟通。如果他是一个副总，他会让他下面的秘书、助理或者是这个销售总监去跟你沟通。那个小王来这边这个
这个谁来了我这边工作还比较忙，你跟他沟通一下吧关于采购电脑的事情。完了，在这种情况下，说明你这个开场白已经非常失败了，第一印象已经完全彻底了，彻底 out 了。第4是专业，专业不在于你用了多少专业术语，而是在于你整个沟通气场还有言谈举止各个方面表现出来一种精神状态，这是专业。第5个是自信，第6个是礼貌。有礼行遍天下，无礼寸步难行，到哪里都要礼貌。特别是咱们前面也说了这个新客户是最注重礼貌的。咱们这边开场白第一印象最重要的就是礼貌。好，咱们进入第2个部分，话天地。话天地聊天，先找你跟客户的一个共同的一个部分，共同的一段经历。比如说客户呢是一个军人，他当过兵，好，我也当过兵，好，咱们俩就在谈一下军营里的事情你是开坦克的你是这个是陆军还是海军还是什么空军，是干什么的？然后哎呀，那时候苦不苦，累不累，然后这个干了多少年最后为什么转业等等等，这些事情都可以聊。比如说你跟他还是同学，哎呀，你们可以把那个往事给简单的聊一下哎呀，1996年的时候，咱们俩都在那一个小学，我在3年级，你在2年级，那时候还没认识呢。哎呀，那时候咱们俩要认识该多好啊！实际上那时候你们俩真认识的话，也就很淡的一种关系只是这么说。好，聊天聊你跟他共同的话题，比如说你通过研究发现这个客户呢，他喜欢喝茶，你跟他聊什么？聊茶的问题。喜欢读喜欢国学。好，你准备一下，把这个素书最短的一本古书大概只有1000个字，你说我给你来一段，把这个书给你背下来。或者说拿着易经，说咱们讨论易经吧，讨论这个讨论老子，对不对？这些事情都可以做。他喜欢什么？他喜欢足球，比如说现在咱们的国家领导人，他喜欢足球，跟他聊天的时候聊足球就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好，这是谈天说地，就找你们俩共同经历过的、共同做过的、共同的一些事情。好，接下来呢，咱们看话天地。话天地的好处有这几个好处第一个是拉近距离，建立信任关系。你刚才的时候咱们说了，今天我穿的是西装请各位思考一下，销售人员为什么要穿西装？考虑过这个问题吗？这是为什么呢？因为人有偏见，特别是在第一印象的时候。销售人员穿西装是因为所有的人穿上西装都是一种感觉。比如说我喜欢运动，我喜欢穿运动装，这运动装宽宽松松的很宽很松的，衣服上好多个带子有的是鼓出去的，有的收缩进来的各种各样的。但是作为一个爱好运动的人，他很喜欢这种服装，但是对于一个喜欢安静的人来说，他们认为这种衣服太太不合体了。你看那宽的，那裤筒都能当风筒了，他会对你产生这个他会对你产生偏见所以说咱们做西装的，咱们做销售员的一定要穿西装。穿上西装之后，你会发现除了头以上的部位，每个人基本上是差不多的这就是减少偏见。所以说我们要穿西装。在这个地方呢，建立信任。为什么我们要穿西装？是因为减少偏见。好，通过没有防范的沟通，掌握客户端最全面的信息，掌握主动权，掌握对方的信息越多越主动。这个信息包括哪些信息呢？包括客户的，比如说部门、岗位、职务，
对吧？还有他们采购预算。最主要的还有3个角色啊，我们针对企业客户，哪3个呢？我们通常认为是因为一个企业进行采购，它会关系到3个方面的人，但是在一些大型的企业关系到更多的人。一个是关系者、决策者、使用者。比如说一个 A 公司的人，他是一个采购主任，然后呢这个采购权在一个副总身上，然后呢这个电脑是采购给财务部的人员去用的。所以说这个时候呢，我们会发现他这就是3拨人。第一拨人是干什么的？是关系者，就是采购的这个人。第二个就是受益者，是什么人？使用电脑的人，采购者，直接使用你这个产品的人。第3个是决策者，就是一个副总，一般是高层。这个时候你要想到谁是决策者，谁是关系者，谁是直接使用者。好，这3方面的人都要让他们完美的知道买了你的产品对他们都是有好处的，没有害处的。这个时候呢就很容易签单了。好，接下来就是寻找机会去挖掘客户的背景和需求。背景啊，这个采购部的人跟他们的董事长有没有什么亲戚啊？他在公司的是很多人追随他，还是说他一个人孤立的？等等等等等这些事情啊，他客户的一个背景，还有他公司的背景，还有一个是需求，这些信息能挖掘出来最好的。接下来呢，就是了解到对方的个性，以及一边采取针对性的销售。比如说咱们上面讲解了 DISC 的性格分析，在这个时候你会去看到，你会去想到他这3个角色，他们的每个决策人他都是一种什么样的性格，你采取什么样的策略去把它给洽谈好。画天地的技巧，画天地的技巧啊。第一个，问问题，一定要会问问题。不会问问题的销售就不是一个好销售啊！人家说什么不会问问题销售的销售就是耍流氓。第二点就是找出和客户之间的共鸣点，一定要产生共鸣。如果不产生共鸣，这一次交易的话就很容易被取消。第3个是互动，看氛围，互动是一种氛围。怎么去与客户互动呢？让客户变成你的粉丝，还是说你去赞美客户、认同客户，都是很好的互动。最后一个是赞美。接下来咱们就上一篇讲到的找共同话题，咱们做了一个调查，咱们可以看得到啊，客户喜欢听的内容所占的百分比。一般的客户呢，他非常喜欢他自己的一个兴趣，比如说很多人爱收藏，你跟他聊什么小叶紫檀、黄花梨木、家居、古代家居，他很喜欢。比如说有的收藏字画，什么清代的字、明代的字元朝的字，都是什么字，哪个画家都是什么特点。好啊，这些可以聊。比如说有些人爱喝酒，你跟他聊南方的酒、北方的酒，红酒、黄酒、米酒，各种酒。爱茶叶，咱们中国的茶叶有多少种啊？主要的什么铁观音、碧螺春，还有龙井毛尖，这些都可以聊。大红袍都可以聊。你要把握住你的客户他有哪些兴趣爱好，他主要的一些兴趣爱好呢，你就潜心的去研究。实际上比如说就是茶叶来说，一般的人都是喜欢聊茶叶这个话题，因为很多这种高层他们都是喝茶叶的，茶叶也是一种文化嘛，对吧？你会发现中国这个茶叶呢，你去潜心研究的时候会发现它博大精深，但是你想入门的话也很快的，基本上用不了2小时。研究中国有几大茶系，每大茶系有红茶、绿茶，它有没有这个发酵等等等等，这些入门的知识你给它研究透了，就可以有一个入门的一个感觉。然后呢，再接下来你重点研究一个方向，比如说红茶就有哪些，
还有黑茶啊，研究一个方向。好，这是对方的兴趣爱好这一块。第二个喜欢谈的就是对方的工作，采购，对吧？他一般的话经常聊到的有哪些啊？他的上司，他的下属，他的同事，平行的同事，这都是利害关系者。怎么把你在跟他谈业务的时候，一定要照顾到他的上下左右、前后左右、领导、下属，还有平级关系的人。如果照顾不到的话，让他损害了他们之间的这种利益关系的话，你这个单子他不容易给你签下来。好，第三个是事实问题，比如说今年是2016年，这几天有水灾啊，还有这个什么事实政治这一类的事情，你也可以关注一些吧，大的事情。第三点是第四点了，对方的家庭，比如说他家里几口人呢？最喜欢聊的一个还是孩子，孩子几岁了，几年级了，学习怎么样，有哪些特长，对不对？好，包括你了解了对方的家庭，你可以给他送一些小礼物比如说小孩子上几年级了，上小学2年级了，你送他一个什么点读机，送他一个让他学习的东西，他可能也不是特别懂，但是他知道对他孩子有利，他会非常感谢你的啊。这是对方的家庭。接下来就是影艺运动啊，女士一般爱看电影，一般爱看这个艺术这一类的，男的大部分是爱运动的，什么篮球、足球、棒球等等等等，保龄球以及户外等等。好，这些还有对方故乡以及所就读的学校，多读一点历史吧，这就是历史。地理和历史。接下来是健康，一般呢年过40、年过50的人呢，喜欢聊这个话题。年轻人由于身体呢还好，一般的话聊的不是太多。理财这方面的啊，理财的话也可以作为一个话题。好，这一部分讲解到这里啊，全规报告。通常用画天地的问题。好，画产品背景。如果是刚才说了聊天画天地画完了，到最后的时候把这个你们俩感觉聊得非常嗨，这种已经共鸣了，这个时候呢就切入进来，把你的产品给它介绍进来。咱们看有哪些啊？画产品背景，我们最主要的产品是什么？我们的产品用途是哪些行业？我们的产品销售区域是国内还是国外？产品批发还是零售？我们企业1年销售额有多少？就是实力，一个产品的一个公司的实力。然后画这一次再到微观上，这是宏观上的，再到微观上来讲啊，以前有没有采购过？采购哪些品牌？采购1年投入多少的预算？如果做的话，能投入多少？想达到什么样的效果？这个东西这是这一个画天地的最后结束的时候要引入进来的一个问题。第三个是挖需求。咱们刚才说了，一个不会提问的销售就是耍流氓。我是80后啊，我在上初中上小学的时候很喜欢看武侠小说因为那个时候没有网络，也玩就是街头的游戏机和武侠小说。这个时候我在研究这个金庸啊、古龙啊他们一些小说的时候，会发现这些武侠高手，他们在跟对方决斗的时候，不是说他们看对方的最好的武功是什么，而是找他武功最后的一个漏洞，乘虚而入。有一个词叫乘虚而入，你跟他硬拼是肯定拼不过的，他一旦出现漏洞，你嘎进去，然后这个就会置对方于死命，就会把对方给打败。这是这一个。咱们销售的时候也是一样的啊，销售的时候一定要了解对手，了解他的优势是哪些，了解他的劣势是哪些。咱们前面分析这个 DISC 的一个性格，实际上咱们对客户的分析呢，也不仅仅局限于这一个，包括9型性格，包括其他的都是非常好的。为什么今天给大家讲解这个 DISC 呢？因为它比较简单，就4个类型。你想嘛，如果我讲这个9型性格的话，它是9个，太麻烦了啊。所以说
不管是哪个，它都有优势有劣势，咱们选择一个性格分析就好了，它的准确率还是比较高的啊。什么是客户需求？咱们看一下啊，刚才谈到了，一定要问问题，把客户的问题了解全面。最核心的一个问题就是什么是客户的需求？客户的需求就是客户对于现状的不满而产生的改变或提升的欲望。这个时候呢，咱们前面谈到痛点，说白一点就是痛点，公司的痛点或者是个人的痛点，它才会产生需求，才会产生购买。好，他既然有这个改变或提升的欲望，那么包括你现在来听我的课，你为什么要听呢？因为你看到有这么高，然后呢，但是你的能力有这么高，但是你工作的时候你会发现你的工作能力可能只有这么高，还有一段差距，你需要提升，把你的能力提升上去。所以说你有这个欲望，你才会来上课来培训啊。这客户也是一样，他每买一次东西，他都有这个欲望和需求。那么怎么去挖掘客户的一个需求呢？咱们来通过一个案例来来讲解啊。这是一个课堂情景啊，老太太买李子。这个故事可能很多人都已经知道了，但是它是非常经典的啊，非常经典的一个案例。咱们来看进入这个情景。这个第一个情景一，小贩 A 说：“我这里有李子，你要买李子吗？”就是一个卖梨子的问这个老太太，老太太说：“哎呀，我正要买李子呢，你这儿这个李子好吗？”小贩说：“哎呀，我的李子这个又大又甜。”这个老太太呢就走到水果摊前看了一下，说：“哎呀，你这李子真好，真是又大又甜的。”然后呢就摇头说：“我不买了。”我们看到在这整个情景，在整个案例过程当中呢，这个卖李子的他为什么没有成交呢？实际上这个客户是一个很优质的客户，但他没有成交，是为什么呢？这个小贩他不知道老太太到底想买什么口味的李子，他没有怎么着，没有问，所以没有卖出去。好，咱们换一个场景，再看下一个情景二，小贩这个时候呢，这个老太太又来到另外一个卖李子的这个地方，这个小贩就问：“哎，我这是李子专卖店，有大的，有小的，有酸的，有甜的，有国产的，有进口的，你要什么样的梨子？”让客户怎么样选择？这是选择性提问。老太太说要买酸的，要买酸的。这时候小贩说：“哎，我这堆李子呢特别酸，要不你尝一口？”老太太尝了一口，哎呀，说酸死了，我牙都酸倒了，来一斤。好了，这个时候这个小贩就给他称了一斤，拎上了。这个时候呢，咱们来分析一下这一个案例。这个时候，这个小贩呢，他探知了老太太的要求，并迎合了心理，取得了一定的销售成绩，卖了一个。哎，这个算不算成功呢？咱们再接着往下看。情景三第二天呢，这个老太太又来买梨子来了然后呢，她是从另一侧过来的，所以说遇见了第三个小贩，小贩 C。然后呢，还像以前一样交易完了，这个 C 呢又问老太太，别人买梨子都买甜的，你为什么买酸的？老太太说：“哎呀，我儿媳妇怀孕了，这个要吃酸的。”这个小贩说：“你对儿媳妇真好，你儿媳妇呢喜欢吃酸的，就说明她要给你生一个孙子，所以你要天天给她买李子吃，说不定能给你生一个大胖小子呢。”老太太说：“哎呀，你可真会说话呀。”小贩说：“哎，你不知道孕妇还需要什么营养吗？就是除了酸的之外，还需要什么营养啊？”老太太说：“哎呀，我真不知道。”这时候小贩 C 就怎么就推了，就给他灌输一个知识，说孕妇最需要的是维生素，因为她要不但自身要消化维生素，还要供给胎儿维生素。你知不知道这个什么水果含维生素最丰富啊？老太太说：“这也不知道啊，那怎么办呢？”小贩就说：“哎呀，这个水果之中啊，这个猕猴桃是水果之王，能够补充维生素，补充的最好，补充的最快，补充的最好，补充的最快。”哎呀，
你看这水果之中，猕猴桃含维生素最丰富的。如果你天天给你儿媳妇啊来这么几个猕猴桃吃，补充维生素，然后儿媳妇一高兴，说不定给你生一个双胞胎呀。这个时候老太太就是笑，咯咯的都笑了，然后说：“哎呀，不但能够生胖小子，还能生双胞胎，那我就来点这个猕猴桃吧。”小贩说：“好嘞，我每天都在摆摊，而且水果都是新鲜的，你下次再来呢，我给你优惠。”咱们看到这里知道，第三个小贩是最聪明的，他不但挖掘到了客户的一个需求，而且呢，挖到了一个深层次的需求，并且把这个需求给延伸了。好，咱们把这几个对比一下，为什么三个小贩会有完全不同的销售结果呢？之所以不同结果，是因为他们挖掘客户需求层次方面的完全不同。所以说，挖掘的越深，怎么呀？销售机会越大，才能够更多针对客户的需求来进行介绍，然后更好的进行销售。客户的真实需求呢，隐性需求和深层的需求进行辨别。第一个小贩他没有了解任何客户的需求，所以说他是失败的。第二个客户呢，他了解了客户的浅层次的一个需求所以说销售成功了。第三个小贩呢，他不仅了解了客户浅层次的需求，而且更深层次的这个需求呢也有所了解，将客户的需求层次提高，最终呢卖出去的就是一石二鸟，来了一个客户成交了2次。那么咱们不管是卖什么，咱们怎么才能获得客户的需求呢？就是提问。提问呢，它分为2种形式。咱们刚才看这个小贩用的是哪种提问方式呢？就是选择性的提问，也有开放式的提问。比如说他问我们家李子有甜的，有酸的，有大的，有小的，有进口的，有国产的，这什么提问呢？这就是封闭式提问。你要在我的这个选择项面里面进行这个选择。第二个是开放性的提问，比如说人家买李子都买甜的，你为什么买酸的？他回答的话可能是10种、20种，甚至100种、1000种都是有可能的，对不对？所以说呢，这个2种最简单的提问形式是开放式的、封闭式的，后面咱们会讲到更多的提问的形式。好，接下来咱们看一下这个挖掘客户需求的一个话术。比如说我们之前卖电脑的时候会怎么问？你这次采购电脑主要想达到什么效果？主要的需求比如说我们总结出来，运转速度快，笔记本要小巧，办公效率要高，存储性能安全我的咖啡洒了它还是安全的，我的电脑如果坏了信息还不会丢失。还有我看某个单位用的你们的电脑感觉效果不错，这些都是的。